最后就回到这个习近平。习近平当然有人会说，哇，他这个非常棒，带领中国这个让全世界终于这个不能这个看清中国，即便是引起这么多挑战，那就代表其他人看不得中国好。但也有人说，哎呀，感谢习近平这个猪队友，因为为什么？要不是他，大家没有办法这么清晰的认清楚中国共产党的一个本质到底习近平现在的整个他在整个领导中国的这些状况，当然更重要的是，那台湾呢有什么给台湾的建议？台湾人面对这样子的一个中共政权，我们应该做什么对应呢？我们也请教一下江峰老师。那么最近呢，肯定就是先说到中共的19届六中全会通过的，刚才提到就是那个第3次历史决议了，对吧？这个历史决议呢，实际上是在台湾问题上是有重点提到的，是有重点提到的。那么习近平在这里呢，是所谓说他已经提出了说叫一系列重要理念、重大政策都是亲自指挥、亲自部署嘛，喧嚣这个领袖的这个形象。我们会注意到它里面呢，就把过去的几任呢，他们的一些说法呢，又罗列了一遍。但是不管他说到了两岸一家亲也好是一国两制也好他一定会出现刚才我说的那个，就是这个神圣的问题，就是叫他是解决台湾问题，实现祖国完全统一，是党矢志不移的历史任务。问题就出在这一句话上。换句话说，不管20大是否是习近平继续执政，还是换一任中共的领导人，还是习近平继续往下走，既然这个党还在，那么这个党矢志不渝的历史任务就存在，只不过变化方式而已，一定会去解决台湾问题。那么解决台湾问题，刚才又说了，即便是和平分治的状态，他都认为你是台独的状态，所以只有一个选项，就是到所谓要他们说的统一。那么这个统一又不能够在所谓9·2共识之下，以台湾以中华民国为主体去和平的对等去谈，那么只有什么呢？只有他们一家人说了算。我想台湾人是没有人会答应这一条的，是吧？我记得在60年代文化大革命的时候，你看那些中国大陆那些孩子，当时他们自己都在受苦，吃不饱饭呢，还说了我们要努力去什么解放台湾让台湾人民过上跟我们一样的美好生活，对不对？这个东西到现在还是这么去说的，还要这样子去跟台湾的民众一起共同富裕呢。所以咱们知道，只要是党矢志不渝的历史任务，就决定了不管谁来作为中共的党魁，谁来做他这个党的这个接班人，这一定是他重要的政治任务。他如果不接过这个棒，他就不能接过那个去做那个位，就不能接那个权。这是一个必然的一个政治的逻辑。所以我想呢，习近平即便不当，别人来当也会去做。那么习近平要去做，他甚至会把这个时间表提前，因为咱们知道这段时间，刚才你也说了，叫猪队友嘛，是不是做的这个事实在是太糟糕了，是吧？那挽回他的政治影响力只有一条，咱们最近刚看这个澳门的习比华，对吧？是吧？一下就抓走了嘛，把澳门没有任何的产业了，只有博彩业，它跟香港的金融房地产国际贸易不一样的。澳门只要拿走了它的博彩业，打击它的博彩业，老百姓一下就惨了。这个地区，澳门地区的经济一下就完蛋了。这不是说他只能做澳门这个，就说只能做这个博彩，因为澳门在过去的100年的这个发展殖民史上，它就这么走过来的，它只有这条道路能生存所以你看他打习比华也好，这个香港把他国安法把香港一棍子打翻也好，他这个人他做出所有的这个决断呢，是毁灭性的。他既然能对澳门、对香港、对所有对新疆能够进行毁灭性打击，他为什么不会对台湾进行毁灭性打击呢？而且他也度过了邓小平、江泽民、胡锦涛的怀柔时代。怀柔时代是为了中国共产党积存自己能打台湾的军事本钱。当他认为自己具备了这种军事本钱的时候，他就会敢做更大的军事冒险。而在这种军事冒险的制约他的几乎唯一的因素，就是美国的存在。但是话又说回来了，美国的存在，刚才为什么说麦克阿瑟的5项原则的第3条，他希望就是我
美国去保卫台湾。保卫台湾的目的是什么？希望台湾成为第一岛链中不可冲破的那一环节，成为麦克阿瑟口中的不沉的航空母舰。但一旦这艘航空母舰是由红色的政权来行驶的时候，美国人就不会再要这艘航空母舰。所以呢，我觉得归根到底又回到了台湾人民的抵抗意志和他们对前途自己是否真心关心自己和自己子孙后代的前途的这个考虑是否周全和他们的抵抗意志之上。你没有这种抵抗意志，你如果对中共认识不清的话，美国保卫你的意志也就在下降。所以我觉得这看待习近平之后的这个整个的台湾的现状呢，我觉得可以用这样的一个说法来做总结。另外在美国方面的，我们知道前段时间关于美国现在的白宫是否是继续采用战略模糊这个态度上，大家也在有一些争执。那么战略模糊，刚才实际上从这个历史上来看，即便是毛泽东时代、杜鲁门时期对台湾的战略模糊，就会直接导致毛泽东的军事冒险的这种欲望增强。到邓小平时代也是这样子的，所以为什么当时的台湾关系法呀，保障了台湾的一个安危呢？就是这样，美国明确的甩出了自己的一个态度，而在后来的整个的外交关系的这个实践当中啊，由后来的6个保证对中共的一个817公告进行了弥补和对衡抗衡，所以美国一直在明面上迎接着中共的强大，希望他对国际社会做出应有的贡献和付出他的责任，同时也小心翼翼地保护着台湾的安全，也保护着台湾的民主继续行。这就是美国当时的一个态度。那么到现在呢，台湾自身的努力让自己建设成了一个世界上少有的一个充满了政治智慧的、充满了经济繁荣能力的一个民主社会了。它已经充分的具备了这个迎接和欢迎国际民主大家庭的这么一个准备了。在这种情况下，美国捍卫台湾的意志将更加坚定，而同时因为你的民主社会的建立，而使得你台湾社会整个的就跟中共的独裁集权越离越远。大家应该理解我这个意思。即使当时在中华民国，在国民政府时代、国民党统治时期，它有很大程度也是一种极权主义。极权主义是威权主义对待中共的独裁和中共的共产主义的时候，他们彼此都认为自己有一些在民族主义方面是可以有碰头的地方。但现在台湾基本上根本就没有这种可能了啊！民主社会与独裁社会啊，资本主义与共产主义，它永远是水火不相容的。在这种情况下呢，越走越远。这个不是说台湾就要独立，而是台湾顺应了国际发展的潮流，走到了国际发展的趋势当中，而中共始终退步于国际形势的发展的之外，回绝于国际大家庭之外造成的这种分隔，不是说台湾要独立于大陆，而是大陆的共产主义要独立于全球国际格局当中。所以这就是我们对台湾问题的一个整体的一个看法。是，我想谢谢江峰老师。因为刚刚我觉得很深刻的部分是，我们遇到许多的过去许多关注台湾议题的朋友，真的都讲这句话，都说请你们自己意志要坚定，最怕是内部自己搞不清楚谁是竞争对手，谁是敌人哦。那我觉得这不用玩了，我们常常台湾的政党把彼此当敌人，要杀到这个断头，然后对于中共这个很明显的，我觉得今天听完江峰大哥所提到的部分，应该很清楚知道说，这个他是不会改变的 DNA 的。即便是维持现状，基本上对他来讲都是不容接受的。他只是在等机会而已。现在跟你哈拉一下，但他找机会还是必须要来收服你哦。所以你如果不了解这样的状况，不知道谁对你是虎视眈眈，还保有你只要不跟他吵架，他就不会来打你。这是一个，如果今天看完这一集你还没有觉悟，我觉得当然我们要继续再努力啦。
共南京军区的一个副司令员叫王小红，是他这个中将吧，好像是、他当时提出叫72小时收复台湾嘛，是72小时还是若干个几天打下台湾这么一种说法。虽然大家有一方面觉得他很张狂、很狂妄，但实际上他透露了一个思想，实际上对于中共来说，他认为自己的军队在多少个小时内收复台湾，他认为自己是不具备这个战力的。这个战斗力啊，很多台湾的朋友或者很多外面的一些宣传都认为台湾如何不经打，因为他没有战略纵深嘛。然后呢，这个中国军队如何的强大，它强大在哪里？第一，它的所谓叫中程导弹啊，它所谓的空军轰炸，如此说的是覆盖吧，第一时间覆盖。但是大家一定不要忽略，他想攻占台湾，必须要渡海，必须要登岛，这是他不可跨越的一条，几乎是不可跨越的一条。因为台湾这个，大家看看自己的这个海岸线，能登陆的地方不多的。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实际上它是无法实现真正的登岛的。关键就在于第一波的打击覆盖之后，台湾的民心动向如何？如果这时候台湾突然总统府上竖起一面白旗，说我们投降了，我们接受统一大业了，你说美国人怎么出军来帮你？对不对？那已经是人民，他认为是人民的意愿、人民的选择了嘛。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中共只要美国人战略模糊，他就敢冒险；只要台湾人放下了抵抗的意志，他就更敢冒险。如果台湾岛内出现了一种分裂，这种分裂不仅是刚才说的，就是为了咱们政党之争打得头破血流，政党之争打头破血流，我觉得是正常的，在任何民主社会，在美国你现在都一样头破血流啊，对不对？没有关系，那是为了国家怎么样走更好的路。但是在抵抗上，当你有个巨大的外敌拿着刀站在你门口的时候，你们俩为了锅碗瓢盆，谁多吃一碗饭，谁少吃一个菜的时候去争，你们不要忘了门口还有拿着杀猪刀在那里站着的一个凶手，这才是关键，这才是重要。希望大家看到这一点，共同对敌啊！只有美国的意志坚定了，台湾人民的意志坚定了，中共对台湾的伤害就会追上。